好，大家好，我是古怪教授谢承彦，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选股教室哈。那进入今天选股教室之前，也提醒大家，最近俄乌的这个局势啊，诡谲多变了哈。但是好像又开始要有一些好的消息，有好的这个进展哦。那如果是这样的情况下，对我们的选股来讲，会不会可以有一些新的突破呢？那今天我们就带大家来看一看。好，那当然在开始进入我们今天的选股之前，也请大家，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们的选股小教室的影片，记得加入我们的这个 LINE 社群，好不好？在我们影片下方也有这个连结的网址，记得加入我们的 LINE 社群。同时，我们今天所使用的这个台股 APP 啊，也是我们多年来我把我过去在法人的经验啊，跟我们的这个团队啊，做了非常精密或者是我们讲 AI 智慧的这个研发的一个结果那我们的选股呢，它是有智慧的它是人工智慧的结晶怎么讲？我们就来看一看当然每次讲会养啊，吃这个会养，吃那个也会养，是不是？可是你看这个股票真的让人家心动心会痒为什么？台股这么弱，台股这么差，它竟然可以一路的上攻然后呢，我们从这个是什么烧杯黑马潜力太厉害了！你看，哇，这个温度计，刚才我们看了这么多，它的温度计的表现是最好的，筹码5颗星，这样你就会看。很多人都问我说：“老师，这怎么看？”不要想的那么复杂。请问一下，红色是不是代表涨？那温度计满是不是就强？那有3个，要注意哪个？没有啊，你就把这3个都转强，3个你看嘛，你自己去对应嘛。刚开始涨的时候，一定只有一个转折嘛，只有转折会强嘛。续涨，动能的也会跟着红绿这个温度计也会跟着上来嘛。如果它真的很强，我的强弱的温度计也会上来嘛。所以你看到后面的温度已经开始这个转红了，温度计已经开始转红了，就代表这股价已经力道已经很好了。3个都转红，那就代表很强啦，对不对？这个没有什么太难的逻辑在里面了哈。然后筹码很简单嘛，筹码就是法人的买进的意愿嘛，都5颗星的，代表这个买进的力道很强。那经营怎么看？我们这个只有一个颜色，就是黄色嘛。那灯号越多，代表经营层面越好，其实就这样子嘛，就这样子而已。好，那接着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基本面因为去年合并营收191亿，营业利益82亿，税后净利82.45亿，每股赚了11块，营运表现是创历史新高。那今年因为还有6艘新船会加入，所以累计它有这么多艘船，137艘，今年有60艘会来换约所以它会有很好的这个获利的提升。那更重要的事情，我要跟大家讲，因为冬天已经过了，所以比较没有冻港的问题了，这时候船只都能够正常的运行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又看到这个原物料价格的高涨那整个拉货的需求不断的提升，这个部分应该这个可以看得出来，接下来这一两个月股价的变化。那从最近来看，确实股价强劲也大幅度的拉升，超过外资跟投信的成本。这个外资跟投信的成本，你在外面的软体是都找不到的只有我们的 APP 里面独家拥有这个计算的方式，我们独家取得这个资料，然后呢，你只要点选，到时候你 APP 打开下方打勾点选，它就会跑出来所以你看最近帮各位追踪外资是持续买超，投信虽然最近买超的力道没有再增强，但是并没有转向，没有由买转卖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个股票会强的原因。你看投信没有买，外资继续买，那到时候外资休息，如果投信又愿意继续买的话，